Taon-taog bisul. 特警队员孟佳一，伸出你的手。No rice. No more money buy rice. Yan, kung kaon. Papaya na vegetable. Dry fish. Kasaba.带着兄弟们跑吧！兄弟们总不能在这儿等死啊！放你鸟了个屁！东哥的保险箱只有他自己才能开。东哥早就放在你这些没良心的。想要打开保险箱，里面的东西就全被腐蚀液体毁了。大哥，那咱怎么办？赶紧收拾东西，我票都买了。